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838思维学院创始人列车长。列车长呢，就在这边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技能，它也是能够让我们在决定当中能够绝境重生的一个绝招，那就是销售。首先呢，你们要提出一句话：对任何个人或是任何企业来说，只有销售是利润，其余全部都是成本。比如说，一家企业它的科研非常厉害，产品非常牛逼，它的服务非常走心，但是请问一下，如果它产品再好卖不出去，没有人买单，或是说别人不知道，请问这家企业能够正常运行吗？ No， 不能支撑运行。为什么啊？我还是前面那句话哦，只有销售是利润，其余全部都是成本。这是对于企业来说。那对于个人呢？很多人想要买车买房，实现人生梦想，想要光宗耀祖。但是你们记住哦，不是每个人都是王思聪。没有老爸给你5个亿，怎么去创造财富呢？要怎么样去实现人生梦想呢？你们没有启动资金啊，靠着每个月22、23、24K、25K 的工资，能够实现梦想吗？台北的平均工资可能就是25、26K， 能够在台北拿到4万以上，你已经比大部分人都强了。能够月入10万，已经是同龄人当中的精英了。可是，就算你一个月赚10万，还有生活开支，要买保险等等一些东西吧，那你们什么时候才能买得起车，买得起房，能够光宗耀祖，衣锦还乡呢？答案是 no， 你们一辈子都做不到，因为随着你们的工作，房价在涨，物价在涨，消费水平在提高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面，你们要怎么办呢？只有销售，记住这2句话，只有销售是没有上限天花板的。很多人看不起销售，尤其是一些名牌大学生、毕业生、研究生、硕士生等等啊，他觉得销售是一件非常可耻的事情，找别人推销是一件非常丢人的事情啊。No， 所有人都善于推销，都善于销售，为什么呢？你们想象一下，所有老板其实都是从销售开始做起的，甚至很多老板现在还在做销售，比如说比尔盖茨、马云、小米的雷军啊，再比如说马化腾、李彦宏等等。只不过他们卖的产品跟你们卖的东西不一样而已。当他们公司新产品出来，开了什么会？叫做新品发布会。一般来说，他们就会上去站台。小米产品出来的时候，雷军已经在台上进行1对多批发式的销售。但马云更不用说了，他在销售他自己，他在给品牌做影响力。我再给你们举个例子吧，李嘉诚，你们都知道吧？李嘉诚先生呢，在16岁的时候，他是从销售员做起的。18岁呢，被老板提拔为业务经理；20岁呢，他就提拔为总经理。你们想象一下，20岁就可以当上公司的总经理呀，在任何行业里面是极其少见的。李嘉诚不是自己创业当总经理，而是被别人提拔为公司的总经理哦。你就知道他的销售能力为这家公司创造了多大的利润，公司才会给他这么大的信任。在这家公司做2年以后呢，他正式创办了长江实业公司。在22岁创业的时候，奋斗了几十年，他便成为了世界华人首富。有人就问他，请问你的销售秘诀是什么？李嘉诚就说，他10几岁的时候就学会了销售技巧、销售技能，花2个亿他都不肯卖。事实上，如果一个人能够把东西卖出去，他就具备所有成功人物必备的一个素质了。这里面包括很多技能啊，比如说懂顾客的心理，要懂人际关系，还有口才，更要有说服力，还要一定的抗压心理素质。这些东西并不是他一朝一夕能够学会的，更不是能够用钱买到的，而是一点一点累积学习。就好比说，你们现在正在听列车长的课程，不是说你们把列车长这个课啊一听完你们马上就会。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如果是谁能够做到啊，他就是神仙，那他绝对是世界首富。那你们该怎么学习呢？今天是第1课，应该把每个章节都认真做笔记，而且反复重复的学习。在第1课里面会教大家一个学习的吸星大法，让你们能够像武侠电视剧，把我的知识都为你们所用。第1招就是记笔记，第2招呢，记完笔记要干嘛？就是要拿来复习的，所以叫做学而时习之。复习完笔记要做什么？要马上使用，因为学以致用嘛，也就是使用笔记里面的招式。最后一步呢，当你们开始使用笔记啊，就能够融会贯通。我们想要把一个知识全部的学会，是需要具备一定流程。
很多人学的不落地，不是在于课程不落地，不是在于老师讲的不好，而是你们压根自己没有去使用。中国老祖宗其实在学以致用这个成语里面就已经告诉我们了，学的东西一定要自己去使用，用了才会有效果，没用就真的没用了。如果你们不想错过这些免费资讯，还是呼吁你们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哦，开小铃铛，大家一定能收藏，把爱无私的分享出去。历史长呢，接下来会跟大家讲一个重要的概念，什么概念呢？我们想要做好销售，就是写下来。销售最重要的是信念，而不是方法。信念在80%以上，方法呢在20%以下。也就是说，销售就是信心的传递，情感的转移。要想做好一个销售，一个顶级的销售人员，他应该具备哪些信念呢？第一个是100%相信自己的产品。很多人不好意思成交，不好意思把东西卖出去，说白一点就是信念不够，不够相信自己的产品。我举个例子，做保健品的，做直销案例，能够带给对方健康，能够让他们身体越来越好，能够清除身体上的毒素。那你们为什么不好意思把东西卖出去呢？所有的不好意思都源自于你们对产品的不自信，也就是说你们格局小，不是吗？这么好的东西你们偷偷用，有好的东西大家一起用。所以第一个销售信念就是你需要100%对自己的产品有自信。第二个呢，100%对自己公司有自信。很多人之所以东西卖不出去，他是对公司没有自信，他已经不相信公司了，觉得在公司没有未来，所以他把公司产品推出去，完全没有任何可信度啊！你对你的公司没自信，还怎么把东西卖出去？更可笑的是，有人自己创业，自己是老板，对自己的公司还没有自信。那请问一下，如果你身为老板对自己公司都没自信，你的员工怎么对公司有自信啊？公司是我们港湾，是我们销售过程当中最大的支撑，所以公司讲到品牌是讲究一个好的背书。我们在选择销售业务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看公司的实力，公司的实力越强，其实对你们销售助力是非常大的。比如说公司的品牌知名度非常广，品牌的能见度非常高，经常会请一些明星代言到各大电视去打广告，那我们在做销售的时候一定会底气十足，会比较轻松。所以你们学的产品销售类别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我自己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就是利润一定要高，最好是有刚需性，品牌能见度一定要高。也就是说，你到哪里，品牌都能够被看见。在各大电视都有自己的广告，在社群媒体经常会出现我们的宣传，叫做品牌能见度。这是关于第二个信念。那第三个信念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对客户100%的执行。很多人东西卖不出去，有一个原因叫什么？因为他们害怕被客户拒绝，他不相信客户能够跟他买单，甚至很多人在做电销的时候啊，就会想能不接就不要接。为什么呢？他们恐惧的原因是因为害怕被拒绝，他甚至还没去拜访那些客户，还没跟客户开口，就觉得客户不会跟他买单。为什么很多顶级销售人员产品能够越卖越好，价格能够越提越高呢？因为他们心里从来没有恐惧，没有出过单或是业绩非常大的业务员，害怕客户拒绝他，他们没有赚提成这种快感的经验，没有享受成功的感觉，所以他们进入不了正能量，吸引来的全部都是负面，东西全部都卖不出去。这三个信念再给你们复习一次，大家一定要100%相信自己的产品，100%相信自己的公司，100%相信自己的客户会买单。最重要的是第四个信念，必须100%相信自己。而在下一集呢，列车长会跟大家分享说服力的10大步骤第一堂课，也就是我们充分的准备，要准备客户的资料，准备话术，准备产品数据等等。下一集我们不见不散。我爱你们，如同我爱自己。